聚散离合终是常态，每一个人每一次回眸无一不是生命的怀念。将来不迎，过往不恋，其实我们所谓的美好都会归于生活的点点滴滴。当下的每一个时刻都是生命中唯一的瞬间。我是张子宁，全球中文音乐榜上榜，我来了。欢迎我们今天的第二位打榜歌手张子宁，要请子宁赶紧先跟所有的观众朋友来打个招呼。Hello Hello， 大家好，我是张子宁，榜上榜，我来了。今天这个带着十足的信心来了，而且我们知道榜上榜对于子宁来说还挺不一样的，第一次电视首秀就是献给的榜上榜，对不对？这次时隔两年的时间再回来，心情有不一样吗？我觉得首先是有很亲近的很熟悉的感觉在，然后呢也是很期待再一次回到这个舞台，还能不能带给大家一个完美的作品。而且这一次也是算是带着我自己的作品来的，因为上一次其实是翻唱的歌曲嘛，然后这一次带着自己第一次出的专辑的第一首歌来到这个现场，其实现在其实压力还蛮大的，因为就最近其实通告会比较多，我基本上已经很久没有怎么睡觉了，蛮复合的一个状态。对，但是我又很想呈现一个真的很完美的舞台给大家，因为喜欢这首歌的我的粉丝们也真的期待了很久，所以我会努力的。那既然说到这首歌，我们知道是子宁自己写的，我觉得对于歌手来说，对于音乐人来说，最幸福的事情就是能够把自己想对粉丝说的话写到歌里面唱给他们听，所以能不能给我们来介绍一下自己这首打榜歌曲？这首歌曲其实当时也有跟老师一起来创作一些部分，主要呢其实在团里的时候大家都知道我有一首歌叫自己，那首歌其实是从一个青涩的懵懂的时候想要告诉大家勇敢的去做自己，勇敢的去迈出那一步。那这一首歌呢其实是有一种涅槃重生的感觉，所以呢也希望大家能从这首歌里面得到一些能量和力量，在遇到一些困难啊或者选择的时候可以更勇敢更自信。对，希望能收到这样的信息，我就我想我不一样啊。对对对，这是一种人生的态度，也是一个自己的 slogan， 可以这么说。其实子宁啊，我们私下里了解到是一个特别有力量而且很坚强很执着的女孩子，8岁的时候就开始有了自己的这个音乐的接触和梦想在，然后一路都没有放弃过，最后是在中国传媒大学的声乐系当中来就读的。但我知道你在求学的路上其实在北京有半年的时间还是非常辛苦的，是不是？对，因为那一次也算是我第一次去到北京，就我从小到大没有离开过我家人，我爸爸妈妈现在应该在看直播。对，就怎么说呢，我挺感谢我家人的，因为小时候我什么都不懂，但是呢我家人帮我安排了很多，所以在我后来我也慢慢的体会到了音乐的魅力，包括到后来为什么会考去北京，也是想去看一下外面更大的世界。然后当时是在北京也是一直住地下室，但是很多人会觉得比如说过年回家，大家会觉得哇你好苦你好辛苦，那我觉得地下室挺好，冬暖夏凉，真的真的挺好。所以不光是一个坚强的妹子，还是一个很乐观的妹子。而且我很享受就是这种很冒险的时刻，因为我很喜欢那种新鲜东西，这个事情我没有尝试过，我就想去做。所以说最后的结果告诉我们你成功了，也特别棒。今天在这个舞台上马上也要带来自己的一个新的作品，我们也是特别的期待的。那接下来我们话不多说，子宁请做准备。这个舞台交给子宁，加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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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与此同时呢，我们要共同关注一下张子宁目前他的这首《我想我不一样》打榜歌曲在我们这个候选榜单上的排名，目前排名是，我都不敢报，第一名。哇，好棒！哇，所以说这个时候子宁真的要加把劲儿，我们要稳住第一的位置啊！也相信你能够做到。刚才这个访谈其实确实，这么一个小小的女孩，但她心中有大大的能量，她用自己的努力和坚强告诉我们一个不一样的张子宁。接下来我们掌声有请张子宁带来她的打榜歌曲《我想我不一样》。大家好，我是张子宁。第二次来到这个舞台，这次我带上了我自己的歌曲，我想我不一样。它有两个解释，第一个是我想我不一样，
还有个解释是，我想我不一样。那么这一次，我想告诉大家的是，我想我成为那个不一样的自己。歌曲《我想我不一样》，欢迎张子宁再次回到我们的采访区。那当然在这里还是要恭喜一下子宁啊，因为到目前为止这首歌依然在我们的榜单上排名第一位。哇，好厉害，恭喜恭喜。来，有请。要说我们这周竞争真的非常的激烈，有这个曾经三次拿过冠军的王博文，是有这一次一上来成绩就非常好的子宁，后面还有两个实力唱将，要在今天能够杀出重围不容易。子宁要不要先跟自己的粉丝来感谢一下？谢谢你们就是那么支持我，希望刚才的表现没有让你们失望，然后我也努力了，但是现在是第一。对，那哇，还有两个大前辈在后面唱完我下去但是我待在第一那么长时间我已经很开心了
所以要谢谢大家的支持啊。对对对，很感谢，很感谢大家对我的爱，我有好好的收到，我觉得能成为我未来的音乐路上很大的一个动力和能量，我也会继续努力的。是的，我们也期待着子宁的新专辑 More， 对不对？这首歌是作为他的先行曲，没有发行。刚才发的这个呢，就是我刚打榜的那首歌，其实是我一个专辑的先行曲，叫概念曲，其实是给整张专辑的一个定位和一个我想告诉他大家的一个态度吧。然后之后呢，也会有很多很惊喜的合作，我的圆梦时刻，对，然后还有一些跟一些比较崇拜已久的制作人老师啊，作词作曲老师的一些碰撞，所以我觉得下面的作品我自己也还蛮期待的。嗯，我们也特别期待，而且我一听这个量应该是非常的海量的啊，你看十多首呢，所以大家可以慢慢的听，咱们一首一首发，不着急的，好不好？对，因为这也是我就是人生的第一张专辑，又是在这么重要的一个时刻，所以我想说就是真的是回馈给爱我的人，一直支持我的人，对，因为真的是因为他们我才能站到现在这个地方来打榜啊，或者是说有更多的舞台可以给我，所以我也想从作品上去回馈给你们。没问题，我先给你一个小星星，小星星。而且我知道他们就是都在刷说与您同行，所以不光是我现在陪在你身边，应该有很多很多的你的粉丝啊朋友们啊，现在都在网络端口陪伴着你，然后一起来看我们两个的这段采访啊。是的是的，然后呢就是放心，我会把他照顾好的，好不好？然后很多人都问可不可，饿不饿？不可不饿，我不配。所以你是要减肥吗？对，我觉得对我来说人生一个大的难题就是减肥，就是我之前在学校的时候我解压的方式就是吃，哎，我也挺喜欢的，对吧，就是吃甜品真的很解压，但是但是现在要控制一下，但是因为要上台胖了就丑，我看着自己丑我也挺闹心的，所以而且他们不说我也想减，所以而且我也有这个困扰，你看就是你的那个脸部线条吧比我还这个消瘦很多，我没线条，他们都说我脸就像一颗蛋，我才是吧，你看我这圆圆的，没有，我觉得你还好，没关系，督促吧，我们互相督促，好吧，好，今天呢我们就不吃任何的零食了，好吧，然后现在呢导演告诉我现在这个呼声热情度太高了哈，咱们必须得送出来一点儿，对吧？好，没问题。然后让我们现在来抽个奖，好不好？抽个奖，你看看会不会有你非常熟悉的那个 ID， 好不好？看看会不会我有特别熟悉的 ID 呢？是一个没有感情的复读机吗？我是一个没有感情的复读机。好了，来，我们现在开始啊，抽奖，抽奖。你说三二一，然后我来进行抽奖。我说三二一，主持人抽奖。三二一。好，我来看一下啊。我们截的这个图到底是哪一位幸运的小可爱，好吗？小可爱，然后沙茶面，好，恭喜你，沙茶面获得了一张，对，你看越说减肥越有沙茶面来找你，然后沙茶面啊获得的是一张子宁的亲笔签名照，好不好？哎，我可以让你看一下咱们两个的状态，你看你比我瘦很多，有没有？你脸比我小好两圈的。啊，赶快照着这个弄一下，挺好的。然后要把你的联系方式和邮寄地址发送到全球中文音乐榜上榜官方。吓我一跳，我说我的联系方式好吗？啊，你不要说你的联系方式啊，在这里咱们不说，好不好？不然的话，可能会有很多人都疯狂的给你寄东西了。然后，哎，其实那位是经纪人，是不是？没关系，我会把那个我的妆发老师，妆发老师，我看他好辛苦，我会把这个视频发给你的啊。我看你太辛苦了，手一会儿会抖，哎，他应该支撑性还挺好的，你看他一动不动维持这个姿势。他化妆的时候手也很稳，是吗？嗯。所以贴睫毛你是一根一根给他贴的吗？对，一簇一簇的那种。哦，他明显不想搭理咱俩的那个感觉。他怕手抖，你看一笑手就抖。哎，他真的抖了，抖了，抖了，抖了。哎，真的抖出了那种波纹的感觉了。哎，要不你直接进来吧。这样说挺累的。然后今天啊，那个他们都说你好美呀，特别漂亮。其实我要在这里感谢一下子宁。为什么呢？大家看到我今天这个眼影啊，我借了一圈，今天所有的歌手都没有蓝色眼影，然后最后我是从你这边借到的。哎，那我要感谢为您鼓掌，为你鼓掌，要不直接进来坐，谢谢，谢谢。没想到你竟然还随身带了蓝色眼影，
然后后来呢，我就哇，他有很多少女心的那种夹夹和那种、啊、那种亮的那种钻，好多好多。是吗？对，我第一次看化妆师、啊、一个男化妆师哦、啊，但那么多的那种 bling bling 啊，那种粉啊、亮亮绿啊、蓝啊什么，哇，我真的现在很流行嘛。但是现在、啊、我好喜欢，我少女心很大了，是吧、嗯？你今天这一身就很亮了，好吗？特别闪亮亮的。然后啊，其实呢，今天呢，我们还是主要要主推我们子宁的这个音乐的。对吧、啊、然后呢我要跟大家说一下，你的粉丝非常的热情，然后导演呢也跟我说了，说这个他们很积极的投票，然后但是我要跟大家解释一下，我们这个投票各个平台端口啊都有防刷票机制的，就等于说如果说是就是比如说有某一位歌手他这个有刷票，我们就监测到了，监测到他刷的所有票，比如说他刷了100票，然后我们就会给他清零的啊，所以非常的公平公正的，大家不要担心啊。然后我觉得子宁你会就是比较重视的是什么，是不是还是观众听我这首歌，然后听完这首歌我的感受是什么样的。对，我其实更想通过我的作品和我的舞台就是这样被大家认识到，其实我自己是很害怕一个点，就是你说呀，你不要受干扰，你继续。你很害怕的一个点是什么？哦，我很害怕，我还以为你们刚才这一幕不是卡带，而是他自动在思考啊。我其实很不喜，就是也不是不喜欢吧，就是很没自信的一个点，就是大家可能对我的外貌啊、嗯，或者是说很多其他的我们就旁边的一些其他的因素来评判我这个人、嗯、所以我其实很希望，也是未来的一个愿望吧，也是希望未来就是能通过作品能让大家更多的认识到我，虽然现在还很不成熟，也是还是一个新人歌手，然后刚刚解散，但是我也是在朝着一个很高的目标去努力，所以希望大家可以多等等我，等你，风里雨里都等你、哎、好吧，因为他们与您同行的，对，因为他们说过一句话、嗯、我特别特别感动，是歌手的路还很长，但是你不弃我就不散，这是我们的一个默契和约定、嗯、对，你管你的粉丝叫什么？蜜罐儿什么？对，因为我的英文名叫 Winnie、哦、就是小熊、嗯、小熊维尼，对，然后就是我想把他们捧在手心，有一天可以保护他们，所以蜜罐儿，我发现你们每一个你的蜜罐儿哈，他们说话都是那种一套一套的，可会说了呢，他们每一次都是对仗工整的，都会说到我不好意思好，没关系啊，现在呢我们子宁啊又要下去做准备了，所以说呢大家一定要观看我们互动的同时，也要锁定 CCTV 3和 CCTV 15并集直播的全球中文音乐榜上榜。好，现在呢就让子宁下去做准备，好不好？好的好的好的、啊、我要再次谢谢今天你借我的这个不会，很适合你，比我适合多了，是吗？对，它属于你，下次下次我们再一起探讨好不好？好，现在呢先看一下我们的现场演唱的这首歌曲，一起欣赏一下。我觉得这就是缘分吧、哦、我这首歌刚好是一首比较温暖然后比较治愈系的歌，叫孤单北半球，孤单北半球但是我希望能用我的诠释让这首歌变得不再孤单，温暖一些，对对对对对、嗯。那你最后呢马上要上台了，是不是给自己拉拉票？我觉得怎么说呢，希望大家可以喜欢我的这个版本的孤单北半球，然后也希望能从我的诠释里面感受到一些能量，然后感受到一些治愈的部分在，然后我觉得我特别喜欢刚才楚晨老师的那个歌曲，这首歌也是一个致敬经典的，谢谢谢谢，所以希望接下来大家也能喜欢我的表演。用你的早安陪我吃晚餐，记得把想存进不满，我望着满天星在闪，听牛郎对织女说要勇敢，不怕我们在地球的两端，看你的问候骑着摩托
的手背当枕头，我还不习惯你的望远镜望不到我被半场的孤单。太平洋的潮水跟着地球来回旋转，我会耐心的等，等你有一天靠岸。少了你的怀抱当忙碌，我还不习惯一给你照片看不到我被半场的孤单。世界再大两颗真心就能互相取暖，想念不会偷懒，我的梦统统给你保管。本周第一名，恭喜张子宁！我想我不一样，497246票。哇哇，在这里我们真的特别的惊喜，要跟大家共同来分享一下，陈楚生和张子宁二位的投票总数已经超过了我们全球中文音乐榜上榜开播7年以来的最高票数了。谢谢大家，太厉害了！那我现在要赶紧把奖杯送到子宁的手中了。第一次来打榜得到这么好的成绩，来发表一下获奖感言。我觉得这个奖杯的重量真的很沉，所以在我未来的音乐道路上，我觉得我会带着这一份重量，带着所有人对我的喜欢和期望，继续努力的前进。然后我觉得在舞台上的所有前辈们都真的特别特别棒，都是我学习的榜样。这是我人生拿到的第一个奖杯，我觉得它对我的意义来说都特别的重大，无法用言语形容。所以我想说的就是谢谢你们的陪伴，你们不弃我就不散，未来我会带着更好的作品更好舞台跟你们见面的。谢谢你们，谢谢谢谢，再次的恭喜子宁，我们也期待着新的专辑 More 有更好的成绩，好不好？这个先行曲开门红啊，继续的加油付出，谢谢。好了，那么最后我们再次喊出我们节目的口号。